今日嘅 ET 个股推介系海螺选嚟914。经济日报嘅投资热话组拣选原因系 A 股未脱弱势，市场观望内地维稳政策力度。港股继续系守21000关口啦。中期嚟讲，受惠稳增长政策、内房政策趋向宽松，同埋基建投资加速等嘅因素推动，持续利好水泥行业。股份关注龙头股海螺选嚟。海螺选嚟主要从事生产同埋销售塑料及水泥制品。摩根士丹利轻微上调海螺水泥2022-2023年自家产水泥同塑料每吨毛利预测4%，以反映售价较预期理想同埋成本控制成效，并且上调目标价去到55元啦，维持增持评级嘅。股价走势方面啦，日线图见到近日股价反复上升，跑赢大市。策略上咧，可以留意40元附近嘅收集机会，目标先睇今年2月份高位45.6啦。主要大行给予海螺水泥中长线目标价平均大约56元，跌穿3月17号嘅上升裂口上方37.45元就止蚀啦。